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俗话说，咳嗽一声如蒙雷，不是老大你是谁？冬天天气寒冷而且干燥，抵抗力差的很容易感冒咳嗽，咳起来真要命。咳嗽这个小小的症状，如果不加以重视，尤其在老人和小孩这两个易感群体中，可能会演变成严重的呼吸道问题。药物治疗虽然效果快，但有时会带来一些不必要的副作用。相比之下，食疗作为一种自然治疗方式，以独特的温性和较少的副作用，逐渐被越来越多的人所接受和喜爱。中医食疗理论认为，咳嗽是肺脏受到了外邪的侵袭，导致肺气上逆，气道不畅，肺失宣肃。所以治疗咳嗽的食疗原则是宣肺平喘、化痰止咳、滋阴润燥。今天用陈皮搭配自己物，这样子和止咳的效果翻10倍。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2块陈皮，陈皮是一种中药材，经过晾晒后制成，它具有许多独特的好处，因此被广泛用于中医药和日常保健。陈皮的功效和作用：第一，陈皮泡水喝可以缓解感冒的症状和增强免疫力。陈皮中富含的挥发油具有抗病毒和抗炎的作用，可以减轻感冒引起的咳嗽、鼻塞和喉咙痛等症状。第二，陈皮泡水喝也可以缓解胃部不适和胃痛。陈皮富含挥发油和柠檬酸等成分，这些成分具有抗炎和镇痛的作用，可以减轻胃酸过多引起的不适感和胃痛。如果你经常感到胃部不舒服或者有胃痛的问题，尝试喝一杯陈皮泡水，可以缓解不适。第三，陈皮泡水喝还具有改善肠胃功能和预防胃病的效果。陈皮中的杨氏酸等成分能够减少胃内的细菌和病毒数量，起到抑制炎症和抗菌的作用，有助于保护胃黏膜，预防胃炎和其他胃病的发生。同时，陈皮还具有止呕和止泻的作用，有助于改善肠胃，调理肠道。第四，陈皮泡水喝有助于消化和促进食欲。根据中医理论，陈皮有理气健脾的作用，可以缓解脾胃不和，促进胃肠蠕动，从而增加食欲和消化功能。如果你常常感到食欲不振或者消化不良，喝一杯陈皮泡水会给你带来一些帮助。第五，陈皮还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可以增强机体的免疫力，提高身体对抗病毒和细菌的能力。陈皮清洗干净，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第一，罗汉果可以润喉止咳。罗汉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碳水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对咽炎、咳嗽等疾病有很好的改善作用。罗汉果有清热润肺的功效，对由于感冒引起的咽痛、失音、咳嗽，可以喝罗汉果茶，具有很好的效果。第二，清热解毒。罗汉果具有良好的清热解毒的作用，可用于治疗急性热毒病症，比如疮疡、口疮、咽炎等。第三，抗炎止痛。罗汉果对于风热感冒的症状有效，具有抗炎止痛的功效，可以缓解头痛、咽喉肿痛等不适症状。第四，抗氧化。罗汉果富含维生素 C、黄酮类化合物等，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有助于抑制自由基的产生，保护细胞免受氧化损害。第五，降低血脂。罗汉果中的多酚类化合物可以有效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含量，对于改善血脂异常状态有一定的帮助。第六，防治慢性咽炎。罗汉果可以防治慢性咽炎等病症。经科学显示，罗汉果泡水喝可以有效的治疗慢性咽炎，并且口感不错，而且没有任何副作用。罗汉果洗干净之后，把它捏碎，捏碎好的罗汉果放入陈皮里面。接下来准备几片枇杷叶，把这些毛茸茸的洗掉。
枇杷叶尽量用老一点的叶子。枇杷叶是枇杷树的叶子，据研究，枇杷叶具有润肺、清肺、止咳、化痰的功效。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抗炎等多种功效，可以提高免疫力，促进新陈代谢，预防各种疾病。枇杷叶的功效作用：第一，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可以清除自由基，减缓细胞老化，预防多种疾病。同时，这些黄酮类化合物还具有抗炎的作用，可以抑制炎症反应，减轻炎症的症状。第二，枇杷叶还含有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和氨基酸等营养成分，可以促进人体新陈代谢，提高免疫力，预防感冒、喉炎等呼吸道疾病。第三，枇杷叶还有镇痛的作用，可以缓解头痛、口腔溃疡等疼痛的症状。此外，枇杷叶还具有抑菌的作用，可以抑制细菌的生长繁殖，预防细菌感染。枇杷叶还可以润肺止咳，对于咳嗽、气喘等呼吸道疾病有一定的缓解作用。枇杷叶洗干净之后，把它剪碎，剪好的枇杷叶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几根金银花藤，也叫金银花根。金银花藤的功效和作用：第一，清热解毒。金银花藤有清热解毒、疏散风热以及通络止痛的作用，可以治疗温病发热、生热头痛、咽痛口渴等症。第二，疏风通络。金银花藤还可以治疗风湿热痹引起的关节红肿、热痛、屈伸不利等问题。第三，消肿止痛。金银花藤对于臃肿、疮疡都有很好的治疗效果，可以起到止痛和消肿的重要作用。金银花根洗干净之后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奶锅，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奶锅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开水，盖上盖子，大火煮开，小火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时间到了之后，这一个止咳化痰水就做好了，我们直接倒出来杯子里，趁热的时候饮用。陈皮、罗汉果、枇杷叶、金银花藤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既可以作为热肠养生保健的食品，也可以在你感到喉咙不适、咳嗽的时候食用。好了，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